机场遍地甜，大宝天天见啊！又是阳光明媚的一天呀，今天去哪里发财好呢？就豪宅吧 ，UZI 舒服。再减上把686。等等，这红不拉几的是信号枪，而且居然是新版的。王子啥时候又出个元宵节信号枪了？不过上次新年信号枪可是只有3发子弹，这个就只有2发，光子便抠门了呀。咱们先把豪宅搜完吧。等等，有脚步，看到了，我们迎他一手。谢谢你的思贝镜哈。来来来，信号枪2连发。你别说，这烟花还挺好看的，不过又没有超级空投。哎，光子这一天天的就搞这些花里胡哨的。顺手干掉了个人机，转手我就跑去追空投。没想到居然还有人敢跟我抢，下车安排了他。一波6倍镜压枪爆头击杀。哎呀，这个空投怎么被舔过了？根据地上的 98K， 我分析被舔走的应该是 AWM， 这就很吓人了。后面又跑过一人，我 98K 预瞄一枪爆头。安全区刷到了恐龙乐园，我轻车熟路爬到了过山车轨道，准备蹲人。看到他躲在石头后，一枪爆头，我的 98K 想来精准无比。没想到恐龙乐园里面还藏着个人，我掏出步枪摸过去。嘿嘿嘿，小老弟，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？就这样，我再次混到了决赛圈。这个厕所可谓是位置极佳，风景独好。不过可惜啊，下个安全区我得跑路了。最后两人打起来了，我暗中偷袭，掏掉了一个。最后一人的位置我已知晓，先给他来几个手雷。距离还是差了一些，我往边上先丢了一颗烟雾弹混淆视野。哎呀，毒圈来了，一波对枪我们都残了，我躲到树后包扎。他手里有 AWM， 所以我不可能轻易露头。给你见识一下我的祖传奥义，高抛烟雾大法，走你！然后跑啊！等他出来，一波带走。之所以刚才那么丢烟雾，不只是那样丢比较帅，而且会给我们一种幸运加持。大家学到了吗？